兄弟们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知识啊。红木家具呢，他们拿回去有那个异响，不知道怎么处理。然后呢，其实这个是有方法的，现在厂家一般他不配，就是我手上拿的这个垫子，它正常来说都是要垫在这个脚底下，它才不会响动，然后也很平整。这个是软的，这个网上某宝有卖。然后我现在来给大家贴一下，演示一下。然后这个它有一层胶撕开了过后，然后把这个仰下去，这个手拿平，然后贴下去就可以了，贴上去就行了。这样子有点响动。就像刚刚那样一贴的话，这就好了。它这样放上去，在地下就很稳固了，就不会响。好的。